这几天你打开任何一个散户论坛，打开谷歌趋势，你会看到一件很奇怪的事：大盘在跌，油价在飙，白宫刚宣布要封锁霍尔木兹海峡，所有人理论上该去买黄金、买国债，把头埋进沙子里，但全网搜索量霸榜的股票代码是2个：英伟达和帕兰提尔，2个都是科技股，2个都和避险八竿子打不着。你大概率以为这期视频接下来要告诉你，散户又对了， AI 龙头是新时代的避险资产，勇敢抄底就行。我直接说不是。今天这期结束之前，你会知道一件让很多人不舒服的事：英伟达和帕兰提尔现在正在跌的是2种完全不同的跌。如果你把它们丢进同一个抄底篮子里，就算反弹来了，你也会在反弹里被再甩一次。这句话是这期视频里最重要的一句，我放在最前面。接下来我带你一步一步拆开它。先把背景说清楚，很多自媒体这几天在喊雷曼级恐慌，你别被这个词唬住。你去看恐慌指数 VIX， 现在刚刚爬到21出头，历史上真正的恐慌时刻是40以上。这不是雷曼，这是一场地缘政治突发事件，砸在一个本来就偏贵的市场上，再叠加本周美国几大银行率先开启的 QE 财报季，3件事同时发生，而不是一件事压垮一切。你脑子里先把这个区别装进去，不然后面每一段分析你都会跑偏。还有一个背景你必须记住，2026年的第一季度，科技成长股已经被扎扎实实的打下来过一波了。恒星截至3月底的数据是，大盘股到了1成多的折价区间，成长股折价超过2成，处在2011年以来只有不到50%间出现过的深度折价区。你现在看到的这一跌，不是从山顶往下跳，是从半山腰又被踹了一脚。这个区别决定了你现在是在接刀子，还是在收拾一堆已经跌过的残局。这2件事你得先分清楚，我们才能继续往下。如果你把背景误判成雷曼，你会以为现在的每一次反弹都是假的，然后错过真正的修复。如果你把背景误判成只是一次小波动，你又会低估本周银行财报和原油走势里可能冒出来的新的雷。真正专业的做法是把它当做一个中度的地缘事件冲击，叠加一个偏贵的市场，叠加一个正在切换主角的 AI 趋势，3件事都有时间维度，不会在1天之内出答案。你的操作节奏也必须跟着这个时间维度走。现在我把问题聚焦到那2只股票上。英伟达在上周5收盘188美元出头，连涨8天，2周涨了差不多1成。你看它上涨的逻辑，第一条是台积电3月份收入同比涨了3.5%，第二条是 Lumentum 告诉市场它的产能已经被定到2028年，第3条是谷歌和 Meta 继续确认2026年1000亿级的资本开支计划。你把这3条放在一张纸上看，会发现它们指向同一个方向。英伟达的上游在告诉你产能供不上，下游在告诉你订单没掉头，连它的光模块合作伙伴都在告诉你2年后的交付都被锁定了。也就是说，英伟达的上游和下游都在告诉你同一件事，算力订单没有掉头。帕兰提尔上周同一时间收在128美元附近，全周跌掉差不多1成半。它跌的原因和英伟达1毛钱关系都没有。你听好，这个是这期视频的核心分歧点。帕兰提尔这一跌是一家叫 Anthropic 的 AI 公司扔出来的一个叫做托管代理的产品砸出来的坑，再叠加 Michael Burry 公开做空，喊出一句话，Anthropic 在吃掉帕兰提尔的午餐。你可能以为这只是2家 AI 公司之间的口水战，但市场的反应告诉你，这不是口水战。我先讲清楚这个托管代理到底是什么东西，你才能理解市场为什么这么紧张。你可以这样想，过去企业要做数据分析，要跑工作流，需要买一套像帕兰提尔这样的软件平台，然后雇一群人坐在上面一步一步点，一步一步写规则。托管代理做的事是直接让 AI 模型自己去完成那些原本需要人坐在平台上操作的多步骤任务，它能自己启动，自己暂停，自己接着上一步继续跑。换句话说，它绕过了那一层需要人上平台的中间件。你现在应该能明白为什么对帕兰提尔来说，这不只是一个新闻，是一个生死问题。再叠加一条消息， Anthropic 的年度经常性收入据报已经冲到300亿美元的量级，这个数字比帕兰提尔全年收入大好几倍。你放在同一个画面里看，一家收入是你好几倍的公司推出了一个直接绕过你平台的产品，你说市场会不会重新给你定价？我讲一下这件事的重要性。帕兰提尔过去几年之所以能从几十块涨到200美元附近，靠的是一个故事，它是企业和政府跑数据的那一层中间件，别人绕不开它。一旦 Anthropic 的托管代理能让企业直接调用自主 AI 去跑那些原本要上帕兰提尔平台的活，帕兰提尔这层绕不开就开始松动。松动不等于崩塌，但市场对软件股的定价不看崩塌，只看松动。这里有一组让你不舒服的数字，你得听完。帕兰提尔的动态市盈率超过200倍，前瞻市盈率接近100倍，市销率40倍。你可能没有感觉，我给你一个参照，英伟达作为算力霸主，前瞻市盈率也只有30几倍。也就是说，你买帕兰提尔的每1块钱
背后承担的估值压力是买英伟达的3倍多。过去3个月，公司内部人一共卖出了4亿3000万美元的股票，这不是小股东在兑现，是接近决策层的人在减。外部机构给他算出来的公允价值区间大约是现价的1半出头。不是说这家公司不好，是说它的股价里已经预付了未来好几年的完美执行。一旦叙事里多出一个 Anthropic 这样的名字，你预付进去的那一部分就要被挤出来一点。这就是你上周看到的那一跌的真正来源。英伟达的故事和这个完全是另一条逻辑线。它现在的市盈率大约39倍，市销率21倍，产业链还在给它加订单，霍尔木兹被封锁，原油从95美元跳到104美元，风险资产被无差别抛售，英伟达也跟着跌。这是 beta， 是流动性折价，不是基本面破了。现在你应该能感受到那个区别了。你看到的不是2只 AI 龙头一起跌，你看到的是一只是因为油价，一只是因为 Anthropic。 反弹发生的那一刻，第一只会跟着原油和风险偏好一起冲回去，第二只不会，除非帕兰提尔自己先给出一个推翻 Anthropic 叙事的证据。这是我在这期视频1/3处先抛给你的初步判断。英伟达是错杀，帕兰提尔是重新定价。你后面听到的一切分析都是在验证或者修正这一句话。我知道你心里现在有一个问题，机构知不知道这个区别？机构当然知道，真正的问题不是机构知不知道，是散户通常在哪一步会犯错。坦白说，散户最容易被套住的时刻不是大跌那一天，是第二天。第二天早上你打开新闻，看到一个标题写着大摩上调英伟达目标价，你一兴奋顺手把帕兰提尔也加了仓。你心里想的是，他们都是 AI 龙头嘛，英伟达涨，帕兰提尔迟早也涨。结果3天以后，英伟达果然反弹了1成，你的帕兰提尔又跌了 6%， 你账面的总和还是亏的。这就是把2种跌放进一个篮子的真实代价。我给你讲一个让人更不舒服的定价机制。股价有一个非常反直觉的规律，越是大家都能看懂的好故事，越容易在你进场那一刻被提前卖掉，这叫做买预期卖事实。帕兰提尔那个他绕不开的故事，从2023年讲到2025年，股价涨了10来倍，现在已经把绕不开这个确定性全部预付进了股价里。结果 Anthropic 一出场，市场要做的不是重新评估它会不会被绕开，是先把预付进去的那一部分先吐出来。所以你会看到一个非常诡异的现象，就算 Anthropic 的托管代理最终做的并没有那么好，帕兰提尔的股价也可能继续震荡半年，因为预付的部分还没吐完。明明基本面没变，你却一直在亏。这就是我一直跟你说的一个词，风险后移。不是消失，是被推到更远的地方，然后在某个没人预期的时候反过来兑现。你账户里的每一笔莫名其妙的亏损，都是这个机制在工作。再往下，我要说资金行为。这轮下跌里，真正最先跑的是对冲基金。过去2周对冲基金对英伟达、特斯拉、帕兰提尔这几个名字的抛售速度是过去13年里最快的。散户通常比他们晚3到5个交易日反应过来。你必须记住，这3到5天的差距不是时间问题，是代价问题。机构先卖掉的是流动性最好的那一部分，等你开始卖的时候，你的卖单是在一条越来越薄的盘面上成交，成交价会比你想象的差很多。这就是为什么那么多散户事后反馈，我明明设的止损，怎么成交价那么离谱？答案就在这个时间差里。你再往上看一层，还有一个更隐蔽的动作。Cathie Wood 这几天在买入帕兰提尔，但 Peter Thiel 这个名字你大概听过，他就是帕兰提尔的联合创始人，最近卖出了2家1万亿美元级别的 AI 持仓。你把这2件事放在一起想一下，一家以激进著称的基金在接，一个创始人级别的人在减。散户最容易做的事是只看到 Cathie Wood 在买的那条新闻，然后跟着冲。你看不到的是那些不上社交媒体，只在13府报表里默默减仓的大资金。这就是信息层面上的第2道时间差，比成交层面的时间差还要危险，因为它会让你产生一种我和聪明钱在一起的错觉。你把这些信息合起来看，会看到一个更大的图景。AI 投资的下半场正在发生一次结构上的重新分配，硬件那一层，算力、光模块、先进封装，订单的可见度越来越长。Lumentum 告诉市场，它的产能已经定到2028年。这个定到2028本身就是一个结构性的信号，它告诉你产业链下游对算力基础设施的需求不是季度级别的，是年度级别的，甚至是多年度级别的。软件那一层，尤其是那些靠我是中间件，我绕不开这种故事定价的公司，正在面对一个新对手，就是那些能直接卖结果的 AI 模型公司。这些模型公司不卖平台，不卖坐席，卖的是帮你把一件事做完，
这是一个完全不同的商业模式。你把这个结构理解清楚以后，你就能看懂为什么英伟达跌2成是机会，而帕兰提尔跌2成有可能只是第一轮。硬件这条链，你看它的需求曲线是在往上抬，价格短期被宏观打下去，终究要被基本面拉回来。软件那一层，你看它的需求曲线本身正在被重新画，价格下来之后还能不能被拉回来，是一个大大的问号。你持仓的每一笔决定，都应该先问自己这个问题：你手里那支票所在的那条需求曲线是在被强化，还是在被改写？这个问题比它便宜不便宜重要10倍，因为便宜只是短期的标尺，而曲线方向是长期的命运。在这里，我想给你加一个结构上的历史类比，这不是精确的数据对照，是结构上的相似。你听的时候别去抠具体数字。上一次科技革命末端发生的事是互联网泡沫那一年，当时有2类公司都被称为互联网基础设施的霸主，一类是卖设备的硬件公司，另一类是靠叙事撑起100倍估值的平台公司。泡沫破了之后，你去回看那段历史，你会发现一件事：卖叙事的那一批公司，大多数再也没有回到原来的位置，而卖设备的那一批公司，当时跌得也很惨，但他们的东西后来真的被全世界用起来了。你现在听到这里可能会想，那是不是意味着英伟达就是当年那家卖设备的公司，帕兰提尔就是当年那些卖叙事的公司？我要明确告诉你，不是。每一次技术革命都有自己的细节，每一家公司都有自己的位置，你要带走的不是谁是谁，是一个规律。当一次技术叙事被挑战的时候，市场会第一时间把卖惨人和讲故事的人分开处理。你现在看到的就是分开的第一步，你越早接受这个分开，你的仓位越干净。到这里，我想把1/3处的那个判断再升级一次。英伟达是错杀，这个判断没变，但帕兰提尔我要补一句：重新定价不等于永远完蛋，它可能在某一个位置止跌，前提是他自己能给出一个 Anthropic 之外的新故事。问题是那个故事在哪里？现在没人知道。你要紧盯的先行指标是帕兰提尔下一次财报电话会，管理层会不会正面回应 Anthropic 的冲击？一旦他回避这个问题，市场会再减持一轮。一旦他正面给出一个可验证的新护城和细节，短线可能会有一次比较凶的反弹。这是一个你可以用来做决策的信号，而不是一个情绪。好，最后我把具体的动作讲清楚。我按4种人分别说，因为你现在所处的位置决定了你该做什么。你如果手里已经拿着英伟达，这次跌不是你离场的信号，是你检查仓位集中度的信号。算力这条线在本周银行财报和原油走势走完之前都会有反复，你该做的是看一眼你整个组合里 AI 硬件的占比有没有超过你能承受的波动，如果超了，砍一点，但不要清空。你如果手里已经拿着帕兰提尔，我知道这段话你不想听，但你必须听。你现在要回答自己一个问题：你当初买它的逻辑是它绕不开这一句话，还是它某一个具体的合同、某一个具体的产品、某一个你可以写出来的护城河细节？如果你回答不出第二种，你的仓位就该减到你下一次看到它再跌1成的时候，你心跳不会加速的那个数字。你如果现在手里没有任何 AI 龙头正在想抄底，我劝你先把帕兰提尔从你的清单里划掉，至少划到下一次财报之后再看。你的子弹用在英伟达、博通、台积电这几个硬件层的名字上，胜率会更高。具体做法是分4笔进场，不要一次打完。原油没稳住之前，市场会继续震荡，你要给自己留下往下接的余地。你如果是能做期权、能做对冲的投资者，这段时间其实有一个很有意思的结构机会，硬件和软件的分化正在放大，做多硬件，做空 AI 软件，高估值标的的配对交易，在未来几周的波动里可能会给你一个比单边更稳的回报，但前提是你真的懂这种操作。如果你只是听别人说就去做，你会亏得更快。你要非常清楚自己在对冲的是什么，是波动还是方向还是事件，这3件事对应的仓位结构完全不一样，你混在一起做，最后只会左右挨打。今天这期我最希望你带走的不是一个具体的操作，而是一种区分能力。同样是跌，原因不一样，结局就不一样。同样是 AI 龙头，故事不一样，反弹的路径就不一样。你把这一点装进脑子里，以后你看每一次所谓的黄金坑都会多一层冷静。留给你的问题是，这个当一个你曾经以为绕不开的公司突然多出一个他绕不开的对手，你是会把这当成一次低价买入的机会，还是当成一次重新认识他的提醒？你怎么回答这个问题，决定了你下一轮周期里是赢家还是陪跑的那个人。我是3元，我们下期见。